分享这款的教程。底胶后2遍冰透水晶23号打底，涂一层免洗粘钻胶，先不照灯，贴上大颗异形极光钻，调整好位置，再撒上这个AB彩微钻，尽量铺满，不要有空隙，按压平整后照灯。点钻笔包边，边边仔细包好，有缝隙的地方都挤上胶。包好后照灯即可。